适合轻装露营的行动冰箱，推荐你这一台 Kuza 20公升行动冰箱，20公升可以容纳26到30罐330ml 饮料，内置开瓶器，还有防滑制杯槽。 采用无氟保温层，强力保冷，快速制冷技术，温控从-20度到20度，自由调控，可拆式分区存放，灵活容纳长形的食材，低功率45瓦，省电静音不扰人，内建 LED 灯，让你在晚上看得一清二楚。8.4公斤，拿起来轻松不费力，双电压资源，车用家用皆可使用，一机两用，超便利，放在后座脚踏垫的地方，非常节省车内的空间，保留最原始、最重要的功能。喜欢这种简单实用的行动冰箱，绝对不要错过这一台。那它保固多久？原厂保固2年，现在首批优惠价，想要的留言告诉我。关注我们，了解更多露营知识。